Hello 啊，大家好，我是小五，我现在正在骑行东南亚越南的路上，我现在已经到达广西的钦州了。今天的话是非常冷的哦，我穿了3件衣服，然后前2天还是20多度啊，今天只有10多度了，太冷了，一下子温度降了这么多，今天都感冒了哦。然后现在的话继续出发越南。哎呀，这刚走没多远，这轮胎又漏气了，这个后轮呀。这个后轮的话已经补了差不多有8次了，总共补了8次，太难了。现在天气又冷，还戴了手套，也要把手套取下来，然后又把这个胎补上。现在天也马上黑了啊，今天太倒霉了。现在就补胎吧，反正在外面遇到问题的话，自己也要解决的，太难了。哇，都漏气成这个样子了，这已经贴到底了，不知道是哪一个地方漏气了。还得把这上面东西全部取下来，要不然的话是不行的。把上面东西取下来之后，才可以补胎，太麻烦了。